不同儿童平衡车充气轮安装教程。安装车把，将车把穿进前叉中，调整好宝宝适应的高度，用内六角扳手锁死。安装车座，将车座穿入车架，调整至宝宝需要的高度，锁死快拆至座椅固定。安装前轮，卸掉轮轴两边的挂片和螺帽，放进车架，并依次装上两边挂片和螺丝。用扳手拧紧锁死两边螺丝即可。安装后轮，方法步骤跟安装前轮一样。最后依次扣上轮子两边的护帽，亲，安装到此结束，祝宝宝玩得开心。